鸟。方言用字很多时候用作脏词，通孬在普通话中意味戏弄、搅扰或纠缠之意，在内蒙古以及晋北方言中意味神气、得意或志得意满之意，粤语中意为生气。脑，汉语汉字拼音为 n， 脑比鸟多一层意思。康熙字典扰脑也，说明脑。另外还有娇媚、柔弱、妖娆、妩媚的意思。弄是一个汉字，读作弄，左右结构弄 n 那刻同弄玩也。网络语同撸管。蛙，蹑蛙，形容词，意思是形容卷缩的样子。又作语网络解释，形容女子自撸，又如皱皱瘪，皮肤凹隐下去的样子。蛙凸凹凸，低下和高起，蛙下低陷，低洼，蛙凹凹坑，蛙坎洼地，蛙龙低昂凹凸，蛙尊指中间凹下状如酒器的岩石。